美流美珠哈，在政坛上，它真的是一个很吊诡的议题啊，因为它不是分蓝绿的，它是分执政跟在野的。嗯，好，就是说执政党一定是说要采开放的立场，啊，在野党呢一定是会跳出来反对，所以当蓝绿兑换位置的时候，那个立场就会兑换过来。啊，当然了，在这里要先跟各位观众朋友厘清一下哈，其实台湾现在的市场上确实有没有瘦肉精、莱克多巴胺的肉品在流通呢？其实是有的，那是从2012年9月哈。我们那个当时还是马政府的时候，开放了含瘦肉精的牛肉可以进口。嗯，那设定那个标准就是采当时的这个 Codex 的标准，就是10 ppb 啊。哈，那可是猪肉呢？猪肉一直到现在啊，都还是禁用，就是一定要零检出。那为什么会零检出？其实当时马政府呢是打算牛猪都一起开放成10 ppb 的。那最后牛过了，可是猪被挡下来，原因是因为当时这个民进党在野的时候，他举出几个理由。第一个，因为国人爱吃猪肉，那个 Codex 的标准是西方人定的，西方人没有我们台湾人猪肉的食用量那么大。那接下来第二个就是说，西方人大家都知道他不吃内脏的嘛，可是国人呢，对于内脏是消费量很大的，所以说在当时的这个马政府也许是跟民进党达成了一个妥协，说那不然我牛肉过关，但是猪肉还是挡下来。那这种从2012年一直到现在呢，其实那时候承诺说要对猪肉做一个更全面的科学评估，到现在没有任何的科学评估报告出来，就是到台面上。所以第一点我想要建议的是说，如果现在的政府他说好，因为我们这个评估过健康风险了，我要开放的话，我觉得应该要不是只有一些图卡。你知道这些图卡，说实在的，那你很难去自圆其说当初你在野的时候的立场嘛。其实这后面会隐含一个我觉得不可忽视的政治风险，尤其是说台湾的这个养猪业，其实它是在我们的农业的这个县市很重要的一股力量。所以包括说今天中午有些执政党民进党的立委他也没有去参加与总统的参叙，他说我另有行程，临时可是你说实在的，有什么立委会另有行程拒绝跟总统的见面？所以我必须讲，这时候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是我们对于脆弱产业的保障。嗯，这不能够只有图卡啦，或者是几个丢出个100亿的数字来，而是你要非常清楚跟大家讲清楚说你实际上的措施是什么。不要忘了地方大选再过1年半之后马上又要开打了，要汲取2018年当时的农业县市全面溃败的这个教训。你不能够因为防疫的时候民意高涨，民调高了，就又疏忽了农业县，这个是很重要的。尤其是我们现在消费者每个人每天都吃猪肉啊，台湾人，所以你一旦是这个赖的群组里面很多东西开始讲的时候，你有没有办法提出具体的东西？嗯，过去2012年的时候，民进党质疑说你标示产地是没有用，因为产地它不会给你区分说哦，本猪肉来自美国，含莱克多巴胺或不含莱克多巴胺。本香肠里面有瘦肉精猪肉，所以基本上大家只能从产地上面辨认的时候，当时的这个民进党在野的委员就觉得说这个不够严谨。而且大家会很容易啦掉进那个有莱克多巴胺的肉品里面。那这个背景因素到底改变了没有？过了8年有什么差距？这个详细的公卫评估报告要真的拿出来啊，否则的话你要去渡悠悠之口非常的困难。所以说这件事情如果往下走的话，我想做一个小结，就是第一个，民进党会有潜在的政治风险，而且相当大，相当大，相当大。然后你执政跟在野之间转换之后也很大，有什么样的差别性？为什么你转换了立场？第二个就是说，如果真的跟台美签 FTA， 有一些产业是受利的，但是有一些受冲击的产业是怎么办？你有几个百亿基金可以挺在那边？范老师，其实我本来对这个美猪问题我根本没有注意啊，是前天啊，我有一个韩国驻台代表部的一个我的朋友啊，很高阶的，他就忽然打电话给我说，你们台湾要进口美猪，我说我怎么不知道这个事情啊？就我这个事情竟然是从韩国人告诉我，他好紧张。我说难道民进党不要选举了吗？因为我们现在几个四大县市是产猪的四大县，第一个是彰，一个是云林最，应该说屏东最多，屏东占23%，云林20%，台南12%，彰化12%，就这四个县市是超越10%以上的，就产全国猪肉的这个数量。那我说后年就要选举了啊，我认为民进党不会这个时候推出来吧？还有后年啊，对，我到今天中午以前，我都还跟他每2年就一次选举、啊。我到今天中午，我前我还回他，我说不可能，我说不会，民进党不会。他说你们总统下午要开记者会啦。我说啊，真的、啊？
然后我在后来我在说，你是知名的教授，我们刚刚你讯息那么落后，不是在表示什么？韩国为什么比我们还重视？嗯，他绝对是韩国首尔那边要他来了解的，嗯，因为他们知道这个东西如果签署之后，第一个台美的 FTA， 不管刚才我们罗委员说啊那个什么假的什么，那韩国为什么那么紧张？因为他们已经看到，他们已经看到这个可能的变化了，嗯，所以他们的官员急得要把这个资讯回报给首尔。表示他们比我们还紧张，这个我讲的话是完全属实的。那为什么？因为他们知道，如果台美在经济上有更多的合作的话，那未来不得了。特别是韩国最近的文在寅是不被美国政府所信赖的，因为他太轻松了。嗯，对。包含我们看到的最近的美国的可能未来的武汉肺炎的疫苗，是不会找韩国的厂商来生产的。嗯。他连晶片也不相信韩国了，不相信三星了，他现在只相信台湾了。这个总统在记者会当中蛮明确的说明，台湾现在必须要干，台湾想要进入这个自由的贸易市场，我们各方面的标准必须符合国际的标准。嗯，就好像您的这个韩国朋友很紧张，他看到的不是美猪进口这件事情，他看到的是美猪进口之后，接下来台湾跟美国很有可能签署 FTA 这件事情，甚至是未来的 CPTPP。对，我记得当初这个马英九总统说服国人的时候，他瞪得啊干公，这件事情跟 FTA 没关系。但是蔡总统就直接说是有关系。对，我觉得这就考验的是一个政治人物他的意志啦。我必须要讲这个东西，下礼拜你可以看到，国民党一定会请他全党之力来批评嘛。嗯，那国民党一定会用各种的方式来阻挡啊，甚至也会号召农民。这我看了，这是一个会是一个很激烈的一个斗争。那我必须要讲，蔡英文他下定了决心，但他这个时候选择，我觉得他有几个优势。第一个，他的民调很高。我们看到最新的这个这个台湾民意基金会做的民调，他现在的支持度是 65.8， 苏贞昌也很高，苏贞昌是63%。好，那等于说他从今年1月11号当选，以817万票高票当选之后，他的民调是没有下来的。这当然跟我们的武汉肺炎防疫有关啊，跟我们防治非洲猪瘟有关。那我觉得很重要的是，蔡英文他在论述，还有他在意志能力来讲，我认为是比马英九强很多的。他这个当然是一个赌盘呐，这个赌下去绝对是有风险，绝对是遍体鳞伤。嗯，但是对蔡英文来讲，他现在夹着他的高民调，夹着行政团队的高的说服能力，还有夹在立法院过半，我们不要忘记马英九时代也过半哦。这马英九为什么后来冲不过去？但这就政党的民进党是很猛嘛。民党虽然少，民进党组得很，党很厉害。那再要看国民党党的能量有多少了啊！但我相信国民党也会党，但是国民党现在席次是比较少了。所以我觉得他对蔡英文来讲，他就是要做到一件陈水扁做不到、马英九做不到的事。因为这件事情，我必须要讲，对台湾来讲，你迟早要面对。